说起盖亚，大家第一时间想到的是什么呢？适逢盖亚25周年，我最近又重温了一遍经典。这部剧是非常优秀的，以至于被称赞是平成三杰的集大成者。盖亚之所以被人们赞不绝口，离不开优秀的拍摄制作团队和幕前幕后的工作人员，当然也离不开喜欢盖亚的我们。优秀的作品，哪怕你看烂了，也可以从中一遍又一遍地体会出不同的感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就是中动玩具出品的奥特曼光系列盖亚奥特曼 V1 型可动人偶的开箱视频。最近出货的好像也有迪迦、德凯跟盖亚了，其他3款好像还没出，也是有正版新创华授权的。盒子外观映入眼帘的就是用这款盖亚亮灯时作为的封面，很直观的告诉消费者，我这款奥特曼可以发光。封面下面则是用了盖亚英文的字样，中动是不是感觉外国友人也会买？然后左上右上分别是奥特曼以及盖亚奥特曼的字样，下端就是新创华跟中动自己的标识了。盒子的设计呢也是跟月饼盒差不多，看起来高端一点。从侧面打开有一个磁吸，背面就是各种的姿势图了，拆开就是本体加配件，还有一张说明书。首先看看整体的外观啊，在现在100出头，用券可能甚至更低的价位来说呢，性价比来说是真的可以了。虽然也有友商出的超可动系列或者国代的发生超可动系列，但是以上2个都是要么配件不够，要么不能发光。整体盖亚的体型是过关的，但是素体肩膀这里的落差看起来有点难受，不过也是可以像万代那样子调整的。其次就是头雕了，在中动出的6款奥特曼中，盖亚的头也是一般般，比较好的就是泽塔或者德凯了。可动的关节设计比较少，可动方面就有点鸡肋了。其实关节的断层以及一体性还好，胸甲这里下方的倒三角就有点小断层，看起来是比较违和的。头雕的细节还原不错，不过还是差点意思，要是做得更加还原的话就比较好了。头雕的锐度还可以啊，不过少了眼部窥视孔，比较可惜。虹膜线开在了头部的侧面，脖子跟头的连接比较紧啊，建议大家对头这里进行一定的扩孔处理。胸甲这里没有做成分件，层次感不是很好，是做成跟整个胸部的一体零件，没有体现胸甲了。胸部的材质呢是为硬塑料，摆光线以及飞行造型的话呢会有一定的影响，大家也是可以重涂成 VR 型，就涂黑嘛。手臂这里的可动跟万代差不多，但是少了手肘的平转关节，对把造型会有一定的影响，屈肘时会比较违和。手型的替换呢是比较方便，是一个大的球关节，不用担心会断。胸部这里也是会造成一定的蹭漆，但是可动方面的话就中规中矩吧，也是够用了。腹部可动就微乎其微了，胯部有下拉关节，也是跟钢铁侠一样是球关，没有防穿帮。三角裤是硬塑料，跟大腿的软胶会造成蹭漆现象，大家把玩的时候要注意。胯部的一体性还是不错的，膝盖的弯曲也是比较粗细，可动没问题。脚掌的接地性就一般般了，不是很够用。配件方面给到了3对手型，一个量子流线的手臂特效件，盖亚的蓝宝锥，一个光线支架，光子之刃的特效件，还有一个名牌。还有就是模型的地台跟支架，但是这个地台的印刷质量就一般了，比较糊。各个手型的表现也是非常不错的，也有做出皮套褶皱的感觉啊。盖亚的蓝宝锥做的也是非常不错，蓝色也是透明零件，内部的纹路细节也是有做到位的。光线特效件的支架就是这样子。说说光线吧，无论是量子流线也好，光子之刃也好，我认为是做的比较呆板的，没有那种光线爆发力量的感觉。两端跟中间也是做了渐变颜色的过程嘛，这个做工也是比较好的。光线的替换也是比较轻松的，但是摆姿势摆造型的话就是比较难，需要找角度。光子之刃的通透度不错，爆发力感觉会比量子流线好上不少，头部这里还是要进行一定的扩孔处理，但是长度我感觉还是不太够。由于头部零件的紧实程度啊，替换的过程也是比较难的，大家一定要对头部进行扩孔处理。
地台的安装过程就是这样子，个人认为这个地台最终的表现效果是非常不错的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不同灯光环境下的盖亚头灯跟胸灯的具体表现吧。这次中动非常良心的也是附赠了一些电池供我们备用啊。最后总结下吧，100块出头的售价，过段时间甚至还可能会降价，多配件会发光，这样来说 KO 的性价比已经是一点也没有了。中动是打算把盗版都逼上绝路是吧？现在就看看 KO 还能整出什么活吧。中动出了6个奥特曼，其实我都挺推荐的，别的不说，几个发光摆在那里就足够了。这个比例也是可以搭配光谱的昭和奥特曼，质量就不用说了，除了中奖之外呢都不是问题。可动跟头部是比较可惜的，中动应该是不会改进了的。然后我刚才在整个把玩的过程中，胸部的蹭漆以及大腿根的掉漆是比较难受的，另外就是肩膀也会有一点蹭漆了，这个希望之后会改进吧，漆面。希望之后的头部造型也会更加的还原。那么好了，我是江门小明，喜欢的关注加3连，我们下期中动开箱视频见，拜拜。